我们看这一题，他说某航空公司啊，因机械故障而停飞，致使平安旅行社哈原来预定搭此航空公司班机返台的20位旅客，我觉得人数的话有20位啊，被迫滞留在当地啊，领队询问。领队经询问后得知，另外3家航空公司，甲、乙、丙3家航空飞往台湾近期的机位已满，都必须等待。当时有3种方案可以将旅客送回台湾，如下表。表中的数据以每人为单位啊，例如 A 方案，这是 A 方案的啊，旅行社必须负担每人4500元的食宿费，然后呢，那个再加上400元的这个转机价差，好，也就是说哈，如果呢这个，转机那个，搭那个就是 A 方案哈，搭那个甲航空公司的话，他必须呢食宿费哈，必须4500元，啊价差400，啊必须等3天呐、啊。啊，转那个乙航空公司的话，它时速要多5500，啊，转机的价差200，那需要等4天。那西方案的话，转丙机的话，它需要呢8000元的时速费，啊，不需要价差，不过要等6天呢。好，那他现在是说哈，领队向旅社报告后了哈，旅行社报告后。旅行社同意领队可以使用下列经费来解决此事件：食宿费哈，总最多是15000元哈，不是15万元的。这个食宿费的话哈，食宿费的话呢，要小于多少啊？小于15×10=40万，小于等于啊，好，这个15万元。然后这个价差哈。转机的价差哈，哦，价差哈，要呢少于多少呢？不能超过多少？不能超过8000元。好，这样子。好，那试问在经费允许的条件下哈，要如何分配哈 A、B、C 的这3种方案的人数哈，才能使得全部旅客返回台湾？所用的等待总人天数了，所谓总人天数的意思就是说哈，我这个假设是人的哈，那我假设呢，用 A 方案的有 X 人，用 B 方案的有这个 Y 人啊，那用 C 方案的当然就是25×X+Y 了，啊，总人天数的意思就是说 X 人嘛，哦，啊，每一个人用到3天，延迟3天呐。那这样的话就是说 ,3x+4y+6×这个，这个就是所谓的总人天数了。好，要让这个等待的总人天数呢最少。好，那第一个他说写出此问题的线性规划不等式及目标函数。好，我们来写这个线性规划不等式。首先哦，我们知道这个限制条件是这2个。哦啊，当然这个 x 跟 y 哈，这个都要大于等于零的。哦，大于等于零。好，那 x y 必须是整数。好啊，再来的话就是说哈，你 x 加 y 的话要小25的。哦，搭乙方案的加搭。用 A 方案跟 B 方案加起来 S 加 Y 的话，这个小于等于多少？小25人，因为总人数才25人。第二个食宿费要小于15万元，哦，食宿费就多少？就是那个4500×4500哈 X， 加上5500Y， 啊加上多少？加上这个人数这个啊乘以8000。8000啊，它乘以多少？25×X+Y，
啊，这小等于多少呢？15万元的，我乘以10的40万。啊，还有那个转机的价差，转机价400x 哈，加上200y， 哈，它加零记的哈，这记是25减 s 加 y， 这个要多少？这个是小于等于多少呢？小于等于8000呢、啊？哦，小于等于8000的。好，啊，这个目标函数哈 ，f 目标函数 s y 哈，这个就是总人天数嘛，就是3x。它、啊、加多少呢？加4y， 它、啊、再加多少？加6乘以这个，哦，6乘以呢25减 x 加 y， 这样子。好，那这样我们可以把这个哈、哦，把它稍微这个整理一下，整理一下的话哈，这个整理一下的话哈，我们可以先去掉两个零，剩下两个零。那、啊、再来的话，再来这个除以多少呢？除以这个5×5=15了，5×1=5，然后5×5=5×6=30，哦，那、啊、这是5×3=15，哦，这变成300，好，那是11，所以的话哈、哦，我这个不等式组的话是 SY。大于等于点 ，s 加 y 哈，小于等于25，啊，另外这是9x 加11y， 哦，啊，这个可以合并的啊，这个是9x 哈减掉16x 是等于多少？9减16哈，16减9，这是7呀、啊，就是负7x。不然先把它算一算，9减16的话是负7x，它加多少？11减多少？16y， 这是负5y 了啊。嗯，再加多少呢？16×25，小于等于300。那嗯，16×25多少呢？25×10是100，所以这应该是400。哦，400移过来是负的话，负100，那就是7x 哈加5y 哈，这大于多少呢？大于等于100。哦，7x 加5y 的话呢，大于等于100。所以哈，这个方程式就是7x 加5y 大于等于100。还有 b， 这个式子，约掉两个零。那约掉一个2，2×12=2，2×4=40，就2x 加 y 小于等于40，好，2x 哈加 y 小于等于40，哦，这个就是它的限制条件，或者是不等式组，然后这 fx y 哈等于多少呢？好，那这可以擦掉了，好，换成这个不等式组。好，这是第一小题。那目标函数啊，等于多少呢？3x 减6x 是负3x， 加多少呢？4y 减6y， 2y， 再加多少呢？25×6，6×30计算150，也就150哈，减3x 减6y， 哦，这是150啊，减 3x 减 2y， 这个就是目标函数了。哦，这是第一小题。好啊，第二小题的话哈，第二小题是说哈，求可行解区域的所有顶点的坐标。好，那我们要把这个可行解区哈，这个画个略图了，哦，把它的这个图稍微画一下。哦，首先这个区域的话，就是 x 哈要大于等于 y 大于等于，就在第一象限。第二个的话哈，就是这是25，哦，25了。那这个的话也是25，
二十五，大概在这里。然后的话呢是这样子，小一点，二十五就这一块区域了。再来这个是七二十加五百，大概等100吧，应该是100才对的。100，那100的话，我把它除过去的话，截距是七分之100，也不是截距七分之100，那 Y 截距是20 ，Y 截距20。这是七分之100，七分之100，七分之100的话，比那个稍微小一点，比20稍微小一点，这是七分之100，所以大概是这个样子，大概这个样子。好，再来的话，这个，再来的话，这个是，移过去是20 ，x 是20，这个大概在这里，20啊 ，y 的话是40，40在这里，再加个15。这个的话呢，把它画直。这里会有焦点。好，那么它顶点坐标，所以可行解区域就是这一块。它五个顶点，1、2、3、4，所以它的顶点就是说哪里就是0、20哈，这一点是0、20哈，0、20，这一点是0、25，0、25了。那这一点的话是七分之100二跟零，七分之100二跟零。另外这一点呢，这一点是那个，二十跟零，二十跟零。还有一点，这一点是这个方程式是刚刚讲是说 ，x 加 y 等于25。这个是最后那个。那个方程式，这个是 2x 加 y 等于40。我们给它求焦点，我这两个给它求焦点，就是 2x 加 y 等于40 ，x 加 y 等于25。给它一减 ，x 等于多少呢？等于15。那 x 等于15 ，y 的话当然就是10。x 等于15的话 ，y 的话等于10。总共有这五点，这是0、20嘛，0、25，七分之100零，然后是20零，15是对，没有错。好，那现在他问说那个第三小题第三小题他是问说，求全部旅客返回台湾。所用的最少等待总人天数就是求这个的极小。这极小的话等于啥？等于是求这个的极大。等于 3x 加 2y。求这个极小等于求这个极大。那求这个极大的话那这个我如果把它固定的话它斜率呢是等于二分之负三嘛，二分之负三。那么把它移过去的话呢，最后碰到应该碰到哪一点？应该碰到这一点。最后碰到应该碰到这一点，所以你那个最小值就是这个是最大值，或是这个最小值应该带这一点。这一点是15跟什么呢？跟那个10。所以我就晓得这个 f 最小人天数等于多少呢 ？f 15跟10。这150减掉3乘以15，减掉2乘以10。不过的话，你要带这个纸的话，你的图要画正确一点。你画正确一点的话，你这样的话才会知道说最后碰到这个。不然你图画不好的话，你可能会认为说最后碰到这个。好，那这样的话这样怎么办？这个是20。
啊，这个是45的，加起来是65，所以150哈、哦，减掉65的话多少呢？85了。所以最小人那个最少人天数哈、哦，是等于85了。哦，85人乘以天这样，所以答案是85啊。哦，85为最少等待的总人天数。